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做一个视频，给大家简单的对比一下始祖鸟的两款非常热门的滑雪服 ，Saber AR， 还有 Rush。始祖鸟这个牌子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，特别是喜欢户外的小伙伴，始祖鸟是一个响当当的户外品牌。但是对于始祖鸟，大家可能更多了解到的是他们家的冲锋衣，比如说像 Alpha SV 啊、Beta AR 之类的冲锋衣。他们家的滑雪服相对来说是稍微小众一点的。但是小众并不代表任何的不好，他们家的滑雪服也延续了这个品牌一贯的品质和性能。说到这里，大家可能会问了，那我穿冲锋衣去滑雪可以吗？当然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效果肯定没有专门的滑雪服那么好，因为专门的滑雪服的设计上跟冲锋衣还是有一些不同的。那么首先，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滑雪服跟普通的冲锋衣主要有哪些不同的地方。首先，第一个是版型，滑雪其实还是一个比较激烈的户外运动。所以你的身体各种动作会比较多一点。那么相对于一般的冲锋衣，滑雪服它的版型会更大一点，方便你的身体在各个方向的活动。其次，第二点是衣长，滑雪服的长度是会比冲锋衣要长不少的。有些小伙伴第一次拿到滑雪服，可能会觉得，这个衣服怎么这么长啊？但实际上这个设计是有它的目的的，因为在滑雪的时候，比较长的下摆可以盖到你屁股的下方，这样在你摔倒的时候，可以最大限度的避免有雪灌到衣服里面去。接下来再说一下帽子，滑雪服相对于一般的冲锋衣来说，它的帽子会大一点，因为滑雪的时候是一定要戴头盔的。那么为了能罩在头盔的外面，它的帽子就必须要做得大一点。除了这些比较明显的区别以外，滑雪服的设计在一些细节上也跟普通的冲锋衣会有一些不同。滑雪服在下摆的位置都会有一个可以扣住的松紧带，这个松紧带的作用呢，就是可以更牢固的把衣服的下摆固定在你的大腿附近。这样子，在你摔倒的时候，可以进一步防止有血从衣服的下摆灌进去。滑雪服一般在肩部还会设计一个口袋，用来放置你的雪票。这样子，在进出滑雪场的时候，你可以非常方便的从这个口袋里直接拿到你的雪票。在一般的口袋之外，滑雪服在衣服的内部一般还会设计一个比较大的网兜，用来装你的滑雪镜。除了这些设计上的不同以外呢，其他的方面，比如说可以收紧的袖口啊，或者可以拉开通风的腋下啊，这些功能都会跟冲锋衣差不多。对比完冲锋衣和滑雪服在设计上的不同之后呢，我再给大家更深入的对比一下 Saber AR 跟 Rush 这两款雪服有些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首先，外观上最明显的不同在于它的颜色。Saber AR 是一个单色的设计，而 Rush 是一个撞色的设计。从外观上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选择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上身的效果。对了，我的 Rush 是小码的，但是我的 Saber AR 是中码的，所以在上身的时候 ，Saber AR 看起来会稍微大一点。但如果在尺寸相同的情况下，这两件衣服的版型应该几乎是一致的。除了颜色上的不同以外，这两款雪服最大的不同在于它们的材料。Saber AR 采用的是普通的 Gore-Tex 材料，在它的内部还有一些抓绒的设计，所以相对于 Rush 来说 ，Saber AR 会稍微有那么一些保暖的功能。但是总体来说，这还是一件硬壳滑雪衣。大家如果需要保暖的话，最好还是在里面加一些保暖的内胆层。相比之下 ，Rush 所采用的是 Gore-Tex Pro 的材质，相比于普通的 Gore-Tex 材质。Gore-Tex Pro 在耐用性和通风性上面是有所增强的，不过它们的防水性基本上是一样的，所以对通风性或者耐用性有更高要求的小伙伴可以考虑去入手 Rush。另外呢 ，Rush 完全就是一层硬壳，它的里面连抓绒都没有，所以它的保暖性会比 Saber AR 稍微差一点。但是呢，保暖并不是这件硬壳的主要功能，所以我觉得在这方面两件衣服并没有太大的差别。在重量上，由于 Rush 采用了 Gore-Tex Pro 材质，所以它的重量会比 Saber AR 要轻上100多克。如果是对重量非常敏感的小伙伴，也可以考虑选择 Rush。抛开我们刚才说的几点不同以外呢，两款雪服其实都是非常好的滑雪服，都可以给你提供非常好的排汗和防水的性能。所以，如果你对性能没有那么极致的追求，那么我相信两款滑雪服都可以很好的满足你的需求。这样子的话，你只需要挑选一个自己更喜欢的配色就可以了。好了。以上就是我对两款雪服一个简单的对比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给我点个赞。还没有关注我频道的小伙伴，不要忘了点击关注，我会发布更多关于滑雪和户外活动相关的视频。好了，
那这期视频就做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